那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是报告组第3组，我们主题名称为争一口气。那指导教授为董和生老师，组员有王玉凯、李信奇、张雅茹，还有报告者我刘友安。那接下来这是我们的目录，我会从背景与动机开始介绍，接下来还有我们的功能架构、特色、市场分析、流程图、手机端的界面、预期成果，附上这一次最后的访谈。背景与动机，在这个工业时代工业时代进步之后，然后人们呢在室外的空气、室外的那个环境因素呢常常不好。那我们主要呢是针对室内做出侦测并改善。那我们觉得有4个面向是相当重要的。第一个是 PM2.5 悬浮微粒。那在家中呢，不管是妈妈炒菜，或者是可能家里有人吸烟的二手烟，其实它里面的悬浮微粒呢都是相当有害的，是被世界卫生组织认证的一级致癌物。那第二个呢，则是温度，在天气极端的情况下呢，就是温度常常是一个人在室内是不是觉得舒适的重要因素。那第3个呢是湿度，湿度太过于潮湿或者太过于干燥，对于一个人待在室内都是会觉得不舒服的。那最后一个呢，则是地震的情形发生的时候呢，是要保护我们的安全的，那也是我们觉得相当重要的一个因素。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功能架构，我们的功能架构有系统，空气系统、温湿度系统、氧化感测系统、手机端系统，然后还有声控及音乐系统。那空气系统里面呢，主要有灯光警示、PM2.5 侦测、记录数据及上传。那摇晃呢，主要有摇晃侦测、声光感示、声光警示。那温湿度系统主要有侦测温湿度、记录数据并上传。那手机端系统呢，有显示我们侦测到的数据，远端遥控可以去开启电器。那颜色分级的界面，还有提供改善的方式。那声控及音乐系统呢，则有声音接收、操控红外线电器，还有音乐播放。那接下来是我们的特色，我们的特色主要用远端设定，透过手机 APP 可以直接开启家中的电器。那颜色分级的手机界面，透过颜色，然后呈现给使用者，让使用者可以更直觉地察觉到说，现在的室内的情况是怎么样。那精准使用的提示呢，我们会抓取气象局外部的空气资料、温度资料，并结合家中侦测到的空气资讯、温度资讯，来做出适当的提示，看要通知使用者是否该开启窗户，达到改善的方式。那多用化的使用方式呢，主要有我们可以透过手机 APP 去开启电器，达到改善功能，也可以透过直接声控我们实体端的侦测机器，来达到开启电器的功能。那分析历史的分析历史数据呢，则是会透过图形化的界面来呈现给使用者，像例如折线图或者是怎样，来告知使用者说可能最近家中测量的情况。那市场分析呢，最左边那个为我们的示意图。那第2个 EQL 智能小管家则是由全国电子所推出的。那气质宝跟博斯威尔呢，则是网络拍卖那个排名前几名的。那主要作为一个侦测空气的话呢，就是打勾是可以达成，打叉叉是不行的。那主要作为空气侦测的话呢，像 EQL 智能小管家就是不行的。那侦测其他数据呢，则是可能有其他附加的价值，就是例如温度、湿度。那第2个跟第3个也都是不行的。那远端遥控电器呢，则是可以透过这个设备去达到改善的方式的。那后面2个是不行的。那行动数据回馈呢，主要就是看有没有手机 APP 端的，那也是只有前3个可以。那我们还有附加的语音价值。那我们整体的价格如果没有语音控制的话，我们价格可以压到1500左右。那相对于其他市面上现在有的价格都是相对低的。那接下来是我们使用流程图，我们主要呢就是先透过我们实体端的机器去侦测。那侦测之后，它会把数据直接上传到我们手机的资料库里面。那侦测到的数据呢，可以透过手机让使用者查看，或者是我们实体的机器上面有灯光，它也有一个 LCD 的显示板，可以告知使用者。
那使用者知道之后想做出改善的话呢，他可以透过语音直接告诉实体的机器，或者是透过手机 APP 去操控，然后再透过 Ethernet 告诉我们机器，然后机器跟设定好的电器透过红外线就可以开启。那接下来是我们手机端的界面。我们手机端首页进去的话呢，上面就会显示我们最后侦测到的数据。那点进去呢，就可以看到历史的资料。那这边的地震呢，主要是要抓取气象局的资料。然后接下来是空气 PM2.5 的。像如果今天状况良好的时候呢，就会呈现安心的绿色。那下面一样是显示过去侦测的数据。那这边的提醒呢，也会告诉使用者说，我们建议使用者该做出什么样的提醒。像如果今天空气好的话，外面可能空气比较糟，它就会提醒关闭窗户。那左边那个小按钮白色的部分呢，它就是直接开关电器的功能。那如果空气品质比较差的话呢，它可能就会呈现橘色。那如果是已经空气非常不佳的话，它就会呈现紫色的紫爆。那接下来是温度界面，温度界面呢也是一样，会把我们最后侦测到的数据显示在最上面，那前面侦测的数据呢只会显示在下面。那提醒的话，在一个适当的温度范围内，它会显示 OK。那旁边一样是可以连到设定好预先连接的冷气，那湿度也是一样的。那接下来是音乐的，音乐这边呢，则是可以透过选择播放的方式，然后去连接到实体端的那边，透过这边的操控，然后去选择播放它里面 SD 卡的音乐。那接下来是我们的预期成果。我们的预期成果呢，有降低因空气不佳所造成的伤害，然后更方便改善环境品质，然后还有它的舒适度。那第三个呢，则是及时提供家中的环境状况。那第四个呢，则是我们分析历史数据资料。那接下来是我们的访谈记录。我们的访谈记录呢，这次主要访问的学长为赵君豪学长。那他任职于中国钢铁结构股份有限公司。那他工作的部门呢是资讯处。那他的职称呢是3级管理师。那进入职场前，我们问了学长该培养什么样的能力或者技术呢？那学长给我们主要的建议是抗压性。在进入一个新的职场的时候呢，很多事情都要从头学习。那要有不怕挑战的勇气。所以像学长给我们最好的建议就是抗压性。那第二个呢，则是学长建议我们说，大学里面的每一堂课都很重要，就是包含必修、选修，就是每一堂课开出来都有它的意义。那我们尽量都可以去多修，然后可以去知道说，它里面到底是在讲什么。不一定要每一个都很厉害，但是至少都要大致上的知道，因为进入职场之后，可能你每一个面向的问题都会处理到。那学长对于我们毕业专题提出的看法，第一个为手机的页面呈现它的设计与跳转，然后执行要相当流畅，因为手机端的 APP 对于使用者而言是第一个接触到的。所以学长给我们的建议就是说，我们一般使用者如果使用我们的系统的话，他第一个直觉好坏，他不会看那一台机器，而是手机端可以给他呈现怎么样的感觉。那如果手机端就会直接有 bug 的话，就是使用者就会对这个系统直接把它变得一文不值。所以学长建议我们是说，我们手机端的部分要特别留心。那因为我们主要是以 Arduino 为硬体，然后为主的专题。那所以在其他部分，透过程式配合的部分的话，就是希望我们要写得顺，就是要让它各个元件之间可以互相功能都完整这样。那最后是我们访谈的照片，那接下来 Q&A 时间。那个就是我看完之后，我发现你们有几个功能其实不知道到底要干嘛。比如说第9页，第9页，那个地震啊，对。你说你是抓那个就是气象局的。气象局的。这边主要是它干嘛？
这边主要是显示就是告知使用者说，最近可能有发生的地震。现在其实我们国家已经有那个就是地震前它就会通知了嘛。对。照理讲应该是地震前通知啊，你地震后通知，其实这个我觉得在你们这个专案里面，其实这个地震其实一点关系都没有，而且是中央气象局已经够慢了，你这个还比它再更慢一点点，而且现在包含日本，他们都是假设这边在地震，它就是先传到另外一个地区，所以在发生地震前，它就已经先警告它，所以让它可以逃生嘛。那你这个不仅是慢，而且还是慢2步，所以有可能收到这个通知的时候已经被埋在底下了。那你只是在告诉他说你死没？还没有，赶快断气这样吗？因为像我们那个实体端的机器的话，就是它主要是侦测摇晃的情况，然后它是安置在家里面的。所以这个地震是你自己判断。所以这边的地震是抓外部气象局的资料，就是这边只是一个告知的情况。其实我觉得这个没有必要，因为你们做的是 PM 2.5嘛。其实我觉得你们的 idea 已经很不错了，没有必要去加这些有的没有的东西，比如说像第11页，开音乐要干嘛？因为那时候是我们有，就是如果家中的环境不良的话，就是会产生那个提示，那提示有灯光跟声音。其实我强烈建议你们不要把一些有的没有的都扯进来，其实会让你们整个专题就失焦了，因为其实你们就是 PM 2.5，那你就是 focus 在 PM 2.5，那侦测到空气不好，那你就开冷气嘛，空气不好，那你就开空气清新机嘛。那温度太高就开冷气，这个就是非常好的一个 idea。但是你去扯那个地震跟音乐，我觉得这个其实是让你的专题失分的，没有必要。这边技术上面的问题，我觉得比较有问题的是第10页那个开空气清新机怎么开啊？就是原则上都是选择有红外线配合的家电。现在空气清新机没有红外线啊。那如果没有办法用红外线，你家有空气清新机吗？没有。你要不要先去调查一下空气清新机怎么开啊？红外线，因为可能老师不是，你要先准备一下空气清新机有没有红外线的啊？而且他们有一些是各个厂牌不一样的。各个厂牌不一样的红外线可以解决，然后我们是没有想说红外线开。对啊，像我们家的空气清新机就没有红外线了。对啊，所以我不知道现在到底有哪个。因为其实清新机的厂牌真的还蛮多的，就是我们还没有一一去过滤说。对，因为我觉得你这个你这个要克服是一个蛮大的问题啊。对，然后还有这个第4页，sorry，第7页那个，第7页那个有语音那一块怎么做？我们有一个中文语音是做，然后可以应该说判断那些文字吧。那个是买吗？还是你们要做？这个没有我们要做，就是买，因为我们想买这个算是一个东西。现在如果买那个语音控制的，你们是要买语音控制的晶片？对，模组。有这么便宜哦？算是啊，因为我们有找到。有找到？里面有写吗？这个报告里面。报告给我，应该是写在那个环境上。OK， 好，那我待会再仔细看一下哦，因为现在语音辨识其实没有那么容易啊，它没有那么，而且只有一个晶片。它是判断所有文字啊，就是你讲文字的那个，它里面有设定一些。就只能设定几个文字而已。对。然后我想说，如果要判断整个语音辨识那个精确性，跟那个复杂度其实是很高的。你们那个 PM 2.5的模组，你们是要买 PM 2.5的模组吗？那个正确性高吗？我有设备过，算是高的，因为原本 PM 2.5这是全国唯一嘛，它是侦测原本是从EM10进阶到这个，它这中间跳的东西就是一个，它是侦测方式是用光粒子的那个叫什么？颗粒大小来
判断说这个悬浮力代表。对，因为这种 PM 2.5的侦测器很多，那价格从低到高都有，那最大的差别就是精确度。对啊。对，所以你们的价格这样的一个价格，我比较怀疑的是它的精确度。对，因为价格越高的那个也有10几万的啊。可是他们那种就是工业级的，是有搭配就是其他数据，像什么二氧化碳，或者是它可以一氧化氮什么其他有害的流什么的。对。那你们那个 PM 2.5的模组在这里面有写吗？有写吗？都写吧。有，那个设备那边。OK， 好，那我再研究一下。那这个大概是我的建议啊。好，就是说你们的那个想法其实还蛮有特色的，但是不要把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都扯进来。等你扯一个地震，扯一个音乐，我觉得这个基本上是让你们失分的。你们就好好把那个 PM 2.5做好，然后去建议使用者要开冷气，还是要开空气清新机，还是要关窗户，这样就可以关窗户。没有，关窗户只是建议，他人去关，因为他们侦测外面跟里面嘛。外面就是那个现在目前就嘉义市的2.5嘛，那里面是你们侦测的嘛。所以假设外面比里面糟，就是建议他关窗户。对。他们的 idea 是这样，所以那个 idea 我觉得还蛮漂亮的，就是你要 focus 在，但他们没有全自动，他们就是建议而已，但是那个 idea 其实就很不错，因为本来就是，其实我也不建议你们做自动，因为要不要关窗户还是应该由人来决定。那要不要开冷气？因为我明知道热，但是我就是撑得住嘛，要省钱嘛。好，所以原则上就是建议他，我觉得这个整个流程是非常好的，但是扯到地震跟音乐这件事情，我就觉得。就是让整个焦点都模糊掉。对，那另外就建议你们要去证实你们这个精确度。对，不然的话其实很容易就造成误判。然后跟空气清新机的连接，这个是很大的问题。冷气绝对没有问题，但是空气清新机我觉得你会打不开。如果打不开，你们就没有东西了。对，最重要开空气清新机，开不了就没有，你们就换地方。对 ，OK， 好，这大概是我的建议。那个里面有一个摇晃感测器哦，那个是要做什么用的？在第4页。地震。就是我们的设想应对地震的方式呢，是那个摇晃是侦测家里面的摇晃情况，就是可能你收到简讯或者是什么，就是可能人家都会忽略。可是当如果说你今天在这栋房子里面，你看到那个东西，就是我们的系统在叫的话，就代表说这栋房子摇晃的情况是严重的。那就是使用者如果看到的话，就会知道说现在是危急的，我可能要赶快避难，就不会说有那种温水煮青蛙的感觉。可是问题，你们的资料不是又从那个？没有，它侦测是侦测摇晃，但是数据是另外数据的事情。对，就是那个摇晃只是一直在侦测，一直侦测，它的数据其实我们没有使用到，就只有说数据，例如说今天摇晃过大了，那它侦测到数据摇晃过大，然后它就会直接发出声响或者灯光来告诉使用者说这栋建筑物现在是危险的，要心理准备，或者说是更好的逃生方式。所以他也不会简讯通知你。不会，因为它就是在那个室内了，对。然后这个情境我想要问一下是说，你这一个侦测器是放在比如说这个房间，但你本人也在这个房间嘛，是不是？对，原则上。那我干嘛需要你这些东西？我人在，我热我就遥控一下冷气打开，对不对？然后如果地震来了，我就赶快跑了。然后我觉得湿度或怎样太高或低，那我就开除湿。空气不好我就开，我就自己开就好了，我干嘛你这个系统要干嘛？因为有时候是一个建议，就是
如果很热，我就开冷气。其实假设我不考量成本的话，我也可以24小时我开着冷气，我也可以24个小时都开空气清新机，这样我可以确保说室内是 OK 的。但是考量到成本，一般人应该都不会这么做，所以就是会需要一个东西。所以理论上你应该设想一个情境，是说我这个系统应用在这个情境，是解决很多问题。比如说像林老师家有小狗放在家里面，但是我又担心它又太热，然后又担心它怎样，要放音乐给它听，我 remote control 我去控制那一个，对不对？不是说你有卧病在床的独居老人，他没办法控制，他用你的系统，这样它的效果才会出来啊。不然我人就在那，我干嘛还要用你的系统？你通知我，我才开，我又不是笨蛋，对不对？我已经热死了。你懂吗？所以那个情境设想，你应该是设想一个很好的情境，然后这个情境是很适合你这套系统，来说服大家，你来用这个系统，这样反而会更好。然后其实张老师有提到哈，我觉得那地震的就不太需要了哈。但是像你刚刚讲到二氧化碳、一氧化碳，其实那个是攸关生命。如果你可以做出来小成本，然后呢，比如说你说外面卖要10万块。那你用2、3千块你做出来，你是不是造福人类？然后呢，怎样？这个功德无。对，其实我蛮同意叶老师的说法。其实你应该连温湿度都去掉，因为那种人可以感测的哦，你们就不用做了。像那种地震音乐啊，然后什么温湿度那都不要做了啊。像那个 PM2.5是因为人没办法感测，好，或者是二氧化碳。就是说你们家已经在漏煤气了，这种对，或者是那种有毒气体，那你们侦测到才来警告，好，那不许给它的主人，就是说现在好像有问题，那是不是要开窗，或者是赶快逃，或者是你要去注意瓦斯之类的，就是你还是要聚焦啦。那最好是人侦测不出来。至于说热不热、湿不湿，其实我觉得建议那个也拿掉。因为那个其实就像我们现在感觉一样，热就开冷气嘛，不热就不要开。那这个人应该是可以感受得到，它反而是那种 PM2.5本来就是，我们不知道现在到底空气好不好。那如果温湿度的话，就是有一个那个先侦测，然后因为我们可以透过手机就开，所以就是可以先预约开启。想要做到这种功能。那要看你要不要模糊焦点。对啊，就是对，就像刚才叶老师建议的，就是说，应该是我们人侦测不到的，才需要这个侦测器嘛。那假设人可以侦测得到，为什么要有侦测器呢？做一些比较跟人家不太一样。虽然温湿度是比较容易侦测啦，这个我知道，而且它冷气是红外线嘛，我也知道，但是那个东西就没有价值。你们应该往那个比较高难度挑战。好，比如说，因为 Arduino 也有一些模组是侦测一些有毒气体或者是一氧化碳之类的，这个可能还比较有趣一点。可以翻到第7页吗？我比较好奇，你们的价格有这么低吗？可以做到这么低，而且外形是长这样。我们想要把外形做成这样，成本的部分就是我们模组那些钱，我们没有额外再加，就大概是这样。那样子的模组是这样，好，你直接讲了成本是多少？成本。你的模组都已经买到了吗？对，我们买好了。它准不准确啊？准不准确？够准确啦，因为人家我还没试做。因为市面上因为你们给我们的资料好像价格有点低啦，一般好像是那个6500上下，就更贵。6000这个都是有包含其他，像刚才老师说的那些其他有毒气体，就是它可以精准的去判断说它的数值测出来是多少。那我们主要那我们针对 PM2.5好了。对，我们我们的元件是 focus 在 PM2.5。就是外面卖的很贵，对不对？因为 PM2.5只是悬浮微粒啊，它不会知道说是那个微粒是什么粒子。对。像他们这个6500这个，就是它可以去侦测出来说是一氧化碳、二氧化碳，对，它可以侦测出那个数值。但是我们目的算是说，你现在侦测到这些
道这个是氧化两化氮，但是都是需要开空气机嘛。那有知道这个也够危险的，就开空气比较好，就是不需要到非常的知道说它在是对是什么东西。是没错啊，通常就是它变成红色了，你就要开。只是说，第一你价格，第二你外形是这样的吗？还有说它准不准确？还有说其他老师所讲的是，为什么要需要语音控制？好像没有很需要啊，就是它一个重点，就是因为人没有办法感觉得到它的这个浓度是多强，所以这可能是你们系统的重点。那有小建议，你们那个文字啊，图目录、表目录没有标题是比较奇怪。第4页、第5页。哦，因为没有同步这样。对，我刚才稍微看一下你们硬体啊，你们 PM2.5怎么会用的是一个灰尘感测器？这个因为微粒啊，就是它因为刚是悬浮微粒的 PM2.5是颗粒，它不是那个。你用灰尘感测器跟人家的一般的 PM2.5恐怕这个落差，这应该不太一样吧？是这样没错。就是我们没办法去判断说那个到底是。就是 PM2.5微粒就是测的都很小，它是比上一次的原本灰尘感是 PM10的东西，然后它把它变成更精确一点，所以就变成那个可以测到 PM2.5微粒的那种大小，然后就可以拿地方证明。所以它就叫灰尘感测器。它只是感觉更难定位。如果把灰尘感测器用掉，就只是那一个气泡画面看出来。可能是我叫它这样，我不知道它到底。这我可能还要再确定一下，因为我觉得你们会不会用错模组之类的？而且其实就像各位老师都有怀疑，就是说你这到底准不准？因为外面的这种 PM2.5的侦测器其实都蛮贵的，都蛮贵的啊，没有不是至少所谓的6500，价而且往上哦，而且还大车卖的时候才卖。对啊，所以他在用灰尘感测器，感觉有一点，就像那种便宜货有没有？黑心货之类的。永远都不会反红。对啊，现在不是政府要那个什么竖牌子，就是说县市政府那边帮你做这一地区的空气品质的好坏啊，那你就是从那个政府的官方的网站抓取资料就好了。因为 PM2.5应该也不会说你们家特别重吧，是整个区域吧。炒菜的话，室内会比较高。很高。如果炒菜的话，这个灰尘感测器干嘛？它就是吸尘器把它吸最污染就不要。都是悬浮微粒，那个污染都是悬浮微对啊，粒。你叫它不要炒还是怎样？测过这个 module 真的可以用吗？啊？有用，但是或许没有你们讲的像那么精准，这么精准，但是有用，确定有用。真的吗？这个一个多少钱？我也买来看看。700-800块。OK。都很清楚。我也来买一个来试试看。要做好，我要给我送一个。不是我想说，是这个验价到底准不准？是那个大。的话，要确定它是测哪一类的。那你怎么验证？就做一个空间，然后给它喷灰尘。他们的验证方式，像中正大学，他们是放在那个就是政府设的那个机台旁边。就是你测到 PM2.5比较高的时候，那你会开那个机嘛？然后找小戴老师去。可是问题。好。对啊，总没有侦测到挂在小戴的身上，到使用者然后就知道，哎，小戴在抽烟，抽烟中，他到底在什么位置？抽烟中，被抽烟。所以这个基本上，既然它没有那个用途，怎么可能卖那么贵啊？因为那时候是，其实有一部分是因为成本的问题啊，因为那个遥控感测便宜，50块而已，所以我们就想说，就是当做一个附加的价值给它上去。1500都便宜。因为我们那时候原件就不小心买了，然后就没有把它拿掉。OK，那说得通啊。比较奇怪，就好像看起来没它的用。对，因为成本很低，然后又买了，所以就拿掉。你们会面临一个，就是如果你没有办法找到那么精准的感测器，可能你需要那个数据是从很专业的感测器过来，然后你做什么处理？这样的话，可能
可能就要确定说那个数据可以传到我们的系统。对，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是题目要重做。就可能就是搭配不同的方式了，就是可能说搭配特定厂牌的一个清净机，然后确定它可以把资料传给我们的话，那我们剩下的功能都还是一样。假设说它还可以跟清净机做连接，那这样当然我们本来系统就你们要先解决一个问题啊，要能够开清净机，如果开不了就 game over 了，好不好？因为像这个 EQL 这个好像看得到，它有跟蛮多厂牌合作的，你说开空气清净机，对，它好像也可以开。那搞不好是人家有搭配的一个，对，就是绑某个空气清净机。所以我们就是会尽量参考它，看它怎么达成的，来看我们做不做得出来。如果连线真的会有问题的话，对，就是参考他们的方式，然后我们再实做看看。好，时间到了。好，对，你们最后实验也要有一台空气清净机吗？谁的？当场我们就要有一个东西。对，就你们实验也要有空气清净机啊。就是看说什么红外线电风扇，确定说我们可以连给它，或者说清净机是用别的方式开启的。然后再我们要真的要可以开空气清净机。哦，开清净机。哎，真是的，什么就按一下就好。你要跟手机。因为他一定他有很多感受啊。人不在那边。人不在那里就不用做啊。对，就是事先开。对，其实听起来叶老师讲也有道理啊，人在那里就自己手动去开吧。你还要解决这个问题。就是我觉得这就是你要定位要讲清楚啦，因为像Amazon啊，还有很多 Google 他们都在出那种智能管家，就像你那个中间那个嘛。但是如果像刚才老师们讲的，就是说你 focus 在，就是说这个侦测空气品质啊，所以你到底是要强调你是在这个空气品质这个，还是说你只是把它当一个智慧的一个界面，操纵显示你的家庭环境资讯？然后，比如说你在家里，在从外面要进到家里之前，你就可以通过手机先了解家里环境，事前开启。所以你的那个使用的 scenario， 你要有一种定位。那这样子，然后在这样的一个情境之下，你是来这样子去设计你的产品，你才有办法 convince 我们这些听的人啊。不然我们每个人对这个东西的看法不一样的时候，想象不一样的时候，我从哪个角度都可以打死你啊。到底是在里面还是外面啊？对啊。可是如果人在外面，你就不会有那个开窗的问题了。人一定要在里面嘛。对啊，所以人在里面还是外面，可能要。OK，我们的想要有情绪对。不然的话，对啊，人如果在里面就不需要人工control了。对啊，这样子。对啊。我人在外面就不用开